身上受伤的原因到底是什么？所以台东县就有一位议员突发奇想，在身上别上了警语，还有加上 QR code， 表明说骨折了请勿碰触，如果想要知道详情请扫描。这意外引发话题，不但有过程，而且里面还有夹带他的受伤照片。阿笑说，活在这进步的时代就要善用科技。太酷了，战难太酷了，因为头一遭看到有人自备标语还附上 QR code， 骨折请勿碰触，预知详情请扫描。刚刚问了，下一个碰到以后再解释一次，我们会讲得很累。 OK， 那就按图索骥看看详情是啥。原来身为部落最年轻的老人上屋顶绑茅草，结果硬架歪了，看着183公分年轻人平安落地，跟了上去，结果163的他配上不成功的360度空中旋转，悲剧了。这样了解我的明白了吗？还附图说这个 QR code 太实用。最特别的是，其实让部落很多人了解到，哎、欸、，QR code 这么方便。人人赞叹简单又明了，走到哪吸睛到哪。手骨折的是台东议员郑刚山，想出用 QR code 解释的也是他。毕竟江湖再走，科技要有，但也害羞的附带这句。希望最后一个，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安比较重要啊。记者刘云翔台东采访报道。